做不到你的室友了，做你男朋友，答应我好吗？遇见，和我在一起吧。南心，你关心一下南心，怎么有一股番茄酱的味道？南心，你可真行！不是遇见，你听我说，我不闹了，行不行？别生气啊，遇见。不是，你怎么拿这种事开玩笑呢？你知道我有多害怕吗？你到底疼不疼身上？我疼死我了。你哪儿疼？我哪儿也不疼。那刚才是？啊，这开车的是我朋友。你可真行。你别离开我好吗？你先松开我，有什么我松开说。我不松开。不是你勒着我快喘不过气了。不好意思。这是怎么？我这是要不答应你，你这拉着我要一块殉情呗？啊。拿来吧你。遇见，和我在一起吧。你这是管我要压岁钱呢？我可没有啊。我。哦，担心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听见。遇见，做我女朋友吧。在一起。不管全世界所有人怎么说，我都认为自己的感受才是正确的。